芳老师啊，我嘛常常咧听台语电台咧讲故事，听些不见怪的故事，也着有气氛，是一个大行门哦。就是小潘为例子。老师，我偷偷啊甲你讲哦。欢迎各位加入台语大不同，每礼拜一、拜二暗时六点半，做伙学台语，召唤霹雳英雄。